世界万行台，拢伫咱台湾新眼界。观众朋友大家晚安，大家好，我是主持人黄平仁。那么，这2、3礼拜以来，关于着健康的话题，讲到新冠肺炎又搁开始进入高潮。新冠肺炎几时休？这波高潮是令人愁。佮讲病毒药品佮未付期。 尤其止痛药啊，甲一寡药品，敢讲拢欠甲得起飞。那么今仔日，咱来请教专家来排除这寡流言。首先，咱来紹介現場的來賓，頭一位，咱公衛專家侯美香。主持人好，觀眾朋友大家好。那麼第二位。 中华民国基層醫療協會理事長林永賢，主持人你好，各位觀眾大家好。那麼第三位，新光病院副院長洪志仁，主持人好，各位觀眾朋友大家晚安，大家好。那第四位，金健康總經理洪素卿，平您好，大家好。那麼首先，咱就來關心，即馬到底呢，新冠肺炎是當咧流行甲進入高潮嗎？醫界上煩惱的就是抗病毒的藥品。 嘛欠貨咯，有醫師呢講，這種合作個莫納皮拉韋的這種藥物，即馬明明是欠貨，疾管署講庫存還佫有夠，但是疾管署表示，目前正咧準備着新冠肺炎的抗病毒藥物，若要買2萬份的莫納皮拉韋，7月4號會到台灣，7月5號就配上到。 醫療院所。新冠疫情繼續清關，國內目前都是流行期。根據疾管署的監測，敢若是6月11到6月17這禮拜，都增加623例本土確診病例。而且併發症當中，65歲以上老大人佔79%。上號醫界煩惱的就是抗病毒藥物傳出欠貨。 有胸腔科醫師就提出畫面，家己要開藥啊，術後系統阻動，頂懸清楚寫。 莫納皮拉韋目前欠料當中免開，啊，毋過疾管署說講庫存量充足，這期導致各地感覺是真的困難咧。政府一方面面對新聞媒體，有說請開啊，有藥啊，我們藥很多，結果呢一開不出來，發現 CDC 偷偷的發公文公告說啊，大家不要開這個藥。所以，表示疫情升溫的時陣，患者若無有通用，會面臨真大健康風險。疾管署表示，甲今年6月2日，國內新冠肺炎抗病毒藥物庫存量。 瑞德西韋有103523支，貝拉韋有130,759人份，莫納皮拉韋是負8562人份。啊，毋過依照目前藥物療效相關研究顯示，莫納皮拉韋的效果有限。目前列為有條件之下使用藥物，也就是無法度使用貝拉韋、瑞德西韋甲其他緊急藥物的時陣，才有條件來使用。 他没有办法使用贝拉韦或是瑞德西韦或是其他建议的一个用药，那这些病人呢，大概主要是包括一些重度的一个肾功能不全，或是他是一个洗肾的一个患者，重度的一个肝功能不全，他在治疗的那些药物跟贝拉韦有一些严重的一个交互作用，在这些情况之下呢，才会去考虑用莫拉皮拉韦。因應最近疫情清關，暫時回講。 疾管署已經啟動2萬人份莫納皮拉韋的採購計劃，按算7月初4到台灣，擱喺7月初5配送到醫療院所，來銜接臨床使用的需求，積極籌備各項新冠肺炎抗病毒藥物。記者綜合報道。咱節目一開始吼，要觀眾有一個概念。今仔日這1點鐘吼，唔是要跟你講這個5、4、3，就2個重點，一個就是講，這個新冠肺炎到底是退啊未退？ 哦，啊有叮當啊無叮當，但是頭拄仔新聞大內面啊，甲你講哦，這莫拉皮拉韋哦，不管是啥物拉啥物韋，咧欠貨，但是7月5號、7月4號，敢會未付期，有夠用啊無夠用，連帶着其他的藥品，包括連進前講的吊迄個大筒的點滴，也是講止痛藥啊講會起價。 這幾項你唔通講哦，你用袂着，上好你用袂着。但是呢，看咱的節目，敢若買保險，你著哦，逐工一定愛看。咱首先來看這第6波新冠肺炎的這個疫情吼，即馬佇咧流行期，
那是甲前一礼拜吼，这礼拜是817，前一礼拜624，这有影有起起来。新增的这个新增加的吼40名的死亡病例，前一礼拜是38个。预估高峰期才7月中，我要先请教着胡老师，这到底有严重啊无严重？这真正有真侪爸爸妈妈哦开始咧烦恼。严重无严重吼，拢是比较的啦。好，头一个，这比这英国迄个原始的迄个变异株吼，这是一个真无致病性真低的病，较温和的啦，真温和。但是当然，咱即马落来看吼，咱先看，主要因为咱即马拢无咧看确诊的病例，咱敢若看讲你有严重，嘛无实际数字嘛，你无实际数字，所以意思就是讲，咱敢若看重症的人，重症偌济咧几百人，咱算拢是重症爱住咧病院。咱来看重症的是啥物人？我感觉咱的机关是有迄个责任，甲大家讲，卖互。即大家变成风吹草动啊！逐位拢真惊，敢若草木皆兵，毋是安尼。咱来看讲吼，这个就是甲你讲，这是这个叫做风险因子，有慢性病的。慢性病。嘿，你太肥的、吸烟的、不运动的。体重收重的、无运动的。啊，所以这的人吼，就是重症的。高风险。高风险，这是虽然是没有疫苗之前的资料。但是有疫苗以后吼，应该是这的人的更较上严重的遐个。会着是会着这种。是老人吼，所以老人这问题较济嘛，你个慢性病较济啊。这的人其中嘛有一寡人，伊注意方式嘛是无，反应无啥好势。所以咱来知影这款代志。对美国的资料吼。英国的资料拢甲你讲，无毋对，这新的拢是咧出现。即摆有几落株吼，真侪新的，咱看这色就是本来 JN1 就是这个紫色的，这新种的，这古种的，迄古种的吼。但是即摆这三项拢是这个 JN1 的后代，吼啊，这个 XBB 有关联，所以就是意思就是讲疫苗啊，阁是有真侪部分有效，差不多预防传染差不多有50%到60%，一半以上较侪一点。啊，预防重症佫较好，效果佫较好。所以整个数字趋势来看是有效，对，会使安尼讲嘛？对，啊佫一项，不管什么新的株种出现。外国的资料，甲你讲，英国甲美国拢甲你讲，这无较致病性，无较严重，袂较致数啦。就是所以会破病的人，是因为你会破病，毋是即个病毒佫较严重，所以你就是可能因为无健康啦，你可能带风险。对，这是咱即马讲的是拢老人哦，但是囡仔无共款。囡仔咧，囡仔安怎讲？你爱想看卖哦。囡仔生出来的时阵，因妈妈吼，若有传染着，还是有注意方式，伊可能就有抗体，淡薄仔抵抗力，就抗体会当吼传互囡仔，所以这会保护即个细汉囡仔，保护到差不多4个月，上济保护到6个月。半当以后你就爱家己考虑家己，你爱考虑家己。所以，但是迄阵还阁是算真细汉，这是一个做囡仔的一个真困难的位。你头一遍碰到这个病毒的时阵，伊虽然这个病毒虽然是干染咱上呼吸道吼，干那顶头只，对大人来讲，你若上呼吸道传染你是毋是重症啊？但是你若对囡仔来讲吼，伊真严重。天大地大。对，你意思咱讲囡仔的代志，囡仔是无共款，所以因会较麻烦。所以囡仔的代志，咱来想讲，若有好的疫苗。啊，那你有赞成囡仔有拍这疫苗无？即马佫6岁以下的，啊佫无咧？我要6岁以下。6岁以下无啦，即马新的这种疫苗啊。新的疫苗，应该9月就会出来啊。9月哈。对，9月就出来，但是即马旧的嘛是有一点仔保护嘛，哈，对不？所以
因为迄是 mRNA 疫苗啦，所以你即马爱想讲，我会当互我 complain 一下呗，来抱怨一下。我感觉讲吼，咱若有次单位疫苗、蛋白质疫苗，就大家感觉就无共款。囡仔、大人，然后我若有孙，我就讲去做，吼，就敢若流感疫苗共款，紧去做。啊，即摆即个 mRNA 疫苗是，咱就想讲，你就淡吼，是去做还是唔通去做，就变安尼啊，就是安尼，就是变成你咧点犹豫啊，就歹势。所以，即摆搁转去，我唔知影爱，我唔是讲要骂什么，要骂什么人，但是咱爱来反省讲，咱即个制度内底，咱即个社会是安怎咱家己做出来的疫苗，无讲无好，啊，但是就互伊全无去。吼，袂当搁互伊继续搁做临床试验，大人做甲囡仔，做甲青少年，做甲囡仔。你若有这款的来用，咱就较敢用啊。所以何老师，你会当讲较明确，就是讲，咱的醋两杯，即次蛋白啦，醋两杯，这个疫苗吼，这种物件，咱台湾咱较熟悉嘛，身体可能接受度较大嘛。是不是安尼讲？伊的副作用一定是较少的啦。较少，对，咱数治疗拢看起来是拢较少的，所以咱对囡仔，咱就较爱，就敢若讲，咱若有即个，咱来做。胡老师，我甲你的话讲好煞。哦，你讲。你的意思是讲，因为政治的因素，真侪政治人物对着咱本土所研发的这种次两倍的这个疫苗，甲毁灭，甲抹黑，甲讲袂使。是不是安尼？这款以后嘛，唔是定咱的执政单位拢无责任嘛？执政单位就爱徛起来讲，我敢负责，这唔是唔好的疫苗，我要继续做落去。你骂我无紧，就唔敢啊。啊，这我恐惊三位拢有话通讲哦。唔是敢。数经济啊，来，我先和迄个林秘书，咱即马吼疫苗当然分两种啦，就是 mRNA 吼，迄个疫苗。迄是莫德纳，咱讲莫德纳，迄对6个月以上的囡仔就会使做啊。啊，当然这个疫苗讲实在是新开发出来，吼，所以伊的研究的时间唔是讲介长，所以较早讲伊有的临时收管的嘛。啊，所以有当时啊，大家惊讲，啊你临时收管的，啊研究1-2年，你就甲出来甲做啊。长期以来，唔知发生啥问题，唔知这副作用无，唔知影，所以大家惊这啦。唔是讲家己囡仔惊，有一寡大人嘛咧惊。嘿，这有影。伊唔知讲我做，你讲做1-2年无问题，啊5年10年。这个发明 mRNA 迄个。对啊。迄个嘛是去用抹膏。对啊，所以咱唔知啊，咱唔知好啊歹，咱长期来讲咱唔知啦吼。啊，这个蛋白质的疫苗来讲呢，咱上重要是诺瓦克嘛 ，Novavax 吼。这个疫苗目前研究到12岁以上，意思是讲12岁以上的人才会使做这个 Novavax 这个诺瓦克疫苗。啊，12岁以下袂使做，因为无研究的迄个证据，科学证据，所以唔敢做你12岁以下。这就是安怎讲，咱虽然咱对蛋白质疫苗来讲，咱较接受，但是呢，这个疫苗都袂当做12岁以下无法度啊。啊，但是当迄个 mRNA 疫苗迄个。莫德纳就是有研究到6个月以上啊，人就往有迄个证据通做，无法度嘛。啊，但是伊研究是讲6个月以上会当做，但是长期资料会安怎无？我讲实，我家己嘛惊，我嘛唔知啊。所以林秘书，你有赞成何老师所讲，这次两杯物件应该会当个理论上高端疫苗就是一种蛋白质的疫苗。你讲出来啊，但是嘛无研究囡仔的数，伊嘛无研究。无何老师意思爱继续个研究。对啦，应该是爱个，但研究爱钱啊。啊，高端疫苗互人讲甲安尼，学落啊，伊囝较个研究咧，无人要甲国家嘛惊，互反对党甲攻击甲安尼，伊嘛唔敢做。恁病院来做啦。迄啊开偌济钱呢？迄毋是讲遐简单呢。应该是安尼啦吼，就是讲最近有影是为迄个通报的迄个重症的比例来看吼。咱病院呢？阮有看到这个状况啦吼，因为你看会到嘛，6月初早300几个通报嘛吼，啊顶礼拜已经到800几啊嘛，817嘛吼，817个。
但是看起来，阮伫病院看到的即摆的状况是，应该是讲感染的人数一定是有咧增加，这是真清楚的代志嘛。因为这通报的人数对反映整个社区的一个状况是安尼。但是目前看到的状况吼，我嘛甲阮的临床的医师在讨论吼，因甲我讲的状况是讲，确实感染的人数有咧增加。但是变重症甲死亡的这个比例，其实是无明显吼提悬的这个状况，这是足明显的代志。所以讲，第一个要甲咱的民众讲，是讲，这个时间点爱卖较惊吓，吼卖较惊。但是卖较惊吓的背后有一寡人可能爱注意，吼，就是何教授嘛拢讲过嘛吼，年纪较大，65岁以上，也是免疫不全、免疫低下。慢性病无好好控制，无咧运动，无咧运动较大颗的这种的吼，就是讲你的风险是比人较悬的。这寡人在这段时间，你可能爱要嘛，就是讲你若顶一剂超过84天无去注，你会使去注一个这2价疫苗吼，超过84天就使去注嘛吼。啊，譬如讲你是这个洗肾的患者，啊，你嘛应该去注一档啊吼。在这个流行的期间，吼啊，加注的时阵，上某会使避免，就算你互感染着，嘛是会使。避免重症甲死亡，吼，避免重症甲死亡，这观念拢无变啦，吼。注疫苗我嘛是要讲一摆吼，唔是讲要避免互感染着，是避免重症甲死亡嘛，吼。尤其是咱这2价疫苗，咱有诶，这个外国是有看到讲，其实这个日本世界研究有看到讲，这个 KP2 吼 ，KP2 即马比例超18%左右啦，伊即马上最是 JN.1这个病毒株嘛，啊 KP2 超18%。啊，这18%这个 KP2 吼，嘛会感染到已经有注这个吼迄个上新的疫苗的人嘛吼，所以我要强调就是讲，注疫苗大家一定爱会记的，就是避免感染了后变重症甲死亡吼。所以他拄仔讲的这寡人吼，你若是在这段时间流行，即马都已经发出讯息啊嘛，就是你会看每一个月这6个位300几个、600几个，啊顶礼拜800几，啊这就真明显，就是咱即摆社区佫开始吼有在传染的这个状况吼，啊这个 CDC 是预测差不多应该是今年7月15了后8月应该会到达一个高峰期，啊这就甲每一年咱这个感冒共款，吼流行期内啊，大家都小注意一下。戴吹安啊，勤洗手吼，这都是大家这段时间。啊，伊就药啊，咁要医这个新冠肺炎这个药啊，莫拉皮拉韦啊无够。应该是安尼啦吼，这个应该是讲伊最主要吼，要治疗这个 COVID-19 患者的2个药啊是 Paxlovid 的，这是上大众的嘛吼，啊加这个瑞德西韦，这2个是上大众的啦吼。啊，莫拉皮拉韦他拄啊，咪电视嘛有讲啊，迄最主要就是讲，迄就是那加这个 Paxlovid 有交互作用的人不适合的啊，譬如讲伊是洗肾的患者，但迄较少数，迄人数是较少，真少啦，吼，人数是真少。但是不管哪讲，人数佫较少，有啊嘛是爱传嘛，对不对吼？这是所以，但是这个苏医师在讲的，不能说他不对，啊，都有影开袂出来就开袂出来。所以我感觉咱做这个维护部。啊，这责任敢是政府的责任？无啦，这就是爱公开透明嘛。就是有药啊，都有啊。若是讲即摆暂时欠，就无。这人就是讲，对啦，你嘛现在传要搞啦。啊，头拄仔因嘛有讲嘛，7月4号就搞，啊，今日已经25啊嘛。你花假人，你对啦，啊，这就是伊就是爱传嘛，啊，无就开袂出来，就开袂出来嘛，是不是？有5000的，5000的呢？他其实就是真正有欠啦，我讲真正有欠啦，当然是有欠嘛。所以你诊所内面有欠药。知影啦，阮大家医生咧传，我就知影有啥。这大家拢知影，只是这个苏医师个点大家拢知影，我唔知影。你唔知影，你无咧用啊？我都用袂着来，说明上好是卖用啦。对啦。所以同主要就是讲啊，拄啊洪医师就讲嘛，就是讲咱即马即个期间啊，疫情有起来，可是呢，重症的比例无增加。啊，是那会大家讲，可是毋是医生讲啊，即马看肺炎的病人啊，10个、5个是这新冠啊，哎，讲咱即马交互病房啊，哪会遮侪人啊？原因真简单，因为你要感染的人愈侪啊。你比例共款，可是你重症的人一定多嘛，因为较侪人感染嘛。啊，现在较侪人感染，之前有讲嘛。第一是拄啊讲，即马流行的，不管是 JN.1 啊，还是 KP2 啊，伊本身就讲伊可能传出去的传性的能力较有高，但是地属性较低。啊，第二个就是讲，有的人讲有免疫逃脱嘛，啊，所以进前有当时啊讲，还是讲会感染着。啊，第二件代志是啥？老实讲，咱5月19了后，咱喙安无免大，对不对？啊，免大了后，佮拄着咱开始热起来，
热起来，啊，佫无热气啊，吼，佫来，大家都闭个冷气房内底，因为实在太热，你知影吗？啊，即摆太热，这期间大家咧户外时间变加，啊，大家拢伫厝内底，也是讲出去公共空间嘛是拢开冷气，啊，这环境就互你感觉较，这病毒较简单传出去，所以人是咪变济？所以你即摆家是讲，疫苗啊，你爱考虑讲，我是毋是风险这人，我是毋爱做。第二，就是讲我是毋这个代志，我有家己准备好，拄啊讲喙暗啊、洗手啊，你即摆就知影讲啊，大家拢是秘喺冷气房内底，啊，我敢要去甲人秘咧做伙。总讲我是这高风险的人。第三就是讲，嘿，政府之前毋是佫发300万剂迄个筛检的试剂，啊，你总讲你这有风险的人，是毋是家己感觉怪怪，烧起来忝，嘿啊，烧起来忝，老大人较要晕，感觉怪怪，那个讲话怪怪啥物？你有当时这镜头出来的时阵，啊，这嘛免钱，就吐看卖嘛，吐，因为你也是高风险，你愈早吐，啊，愈早确定，愈早用药啊，你的病情是毋是控制得较好？啊，所以虽然讲莫拉提拉韦伊有欠，啊是讲咱药剂有问题，还是这肝有问题的人，是咱讲有这风险内底17种内底2种，啊可是其他的人嘛是有药通用，所以你知影家己的风险，这为头到尾你要注意讲，都每一个疫苗筛检。及时用药，家己自我防护，你每一个拢有做好，啊，咱就家己保护每一个抗战咱爱真接着啦，哦，但是。他都要延续这个话题，讲莫拉皮拉韦这种药啊，虽然是接受，但是林秘书也讲啊，5000个咧，何老师也讲5000个，啊，这责任应该是政府爱去传起来，还是讲，因为即摆是全世界拢欠药啊，是不是安尼讲？应该没有，应该是安尼讲，我感觉这是两个情形。第一个应该咱欠药店啊，拢有一个情形叫做不患寡而患不均，唔是啊？有一个所在有一寡所在伊就开得出来，有一寡所在伊就开袂出来，所以咱安那去调度，咱药啊无遮尔一个情况情形，咱安那去灵活调度，这讲足世界啊，啊是安那，甲即马搁安尼，我感觉这是爱检讨。第二就是讲国际间的调度，就是讲咱即马知影讲啊疫情起来，比如讲差不多你讲7月会甲同高峰嘛。啊，咱就讲，啊，咱可能进前应该国其他的国家有这个情形无？啊，说有，咱是咪先看着，咱开始传，唔是等我第一个基站讲啊，我无药啊，就讲不要紧，咱即摆先调看嘛，因调你嘛爱调，爱当时间当时来做，吼，就是讲因。家己来传看卖讲你有啊无？啊，我所有信息来通啦。嘿，咱摆是毋是讲台湾也无够的时候，咱是爱传好差不多外国咱安尼卖物啊，所以拢是爱灵活调度啦。这是应该是邮政处CDC 的代志。因为这是防疫是 CDC， 防疫是小等迄大档的才是邮政啊。这些邮政处啊，这是 CDC 爱创的，是不是？那是恁平常时这药物的调度是 CDC 的调度，这是防疫的药物嘛，吼，这防疫防疫的是 CDC 嘛。啊，欠迄个大档迄是食药署，哦，这无系较无共款。吼，所以要有观众朋友一个概念。是。这平常时的大档的啦，是讲迄止痛药啊。平常时的药啊是食药署，啊，可是因为咱这疫情相关的这是 CDC， 就是安尼啦。我讲 ，CDC 有一个政策，伊想要甲莫拉皮拉韦甲停掉，无要进。想讲无爱做。伊家要进迄个叫做贝拉韦啦，伊家要进这，是安怎咧？伊感觉讲，莫拉皮拉韦较无迄个效果，伊认为安尼，对头开始就拢认为安尼啊。但是伊袂当轻视讲，有一寡人都袂使用贝拉韦，伊就是一定爱用莫拉皮拉韦，对，知名这味，因为伊有一寡本身有一寡病人就多啊，你台湾肝病人就多啊。啊，伊想讲要甲停掉，但是停袂掉啊，停袂掉，煞感觉无药，较想讲紧急要去买，但是伊年底嘛是想要甲停掉哦，伊毋是，伊政策已经公文已经出来啊，伊是讲要甲停掉的，无将来无要用。莫拉皮拉韦那有机病人要安怎？所以即摆就讲吼，伊是毋是讲贝拉韦啊？伫咧有机病啦，伊是毋是有一寡种是讲，互你食较少的倒，莫讲莫食。这莫拉皮拉韦听起来敢若救完倒手咧。莫拉皮拉伊主要是较无含即个其他药较无即个交互的作用伫的嘛。伊较袂讲，你有咧食即个药，你就袂使食。迄个贝拉韦这个代志，较袂烧强啊，较袂强调的问题啊。莫拉皮拉较袂含一寡药烧强的问题啊。贝拉韦足济啊，
白拉话你要开白拉话，哦，你才真详细哦，什么药袂使，什么药减量，什么药停掉，所以足复杂的。所以有一寡医生哦，吼，太复杂的，伊就讲啊，我开的哦，真费气，我开莫拉皮拉话就好啊，较免咧讲咧解释一大堆检查一大堆。哦，是安尼啦。是安尼来啊。哦，是，但是吼，对着这新冠肺炎，我过来还是要来请教着何老师吼。那美国的研究讲，有人吼伫这个疫情了后，患着癌症的人数增加，吼啊，所以因会认为讲，这个新冠病毒就是诱发这寡癌症的主因。这敢要有此一说安尼啊？还是讲是实际的这个病例有通来证明吗？应该唔是讲伊会互你得到癌症，应该是讲伊改变你的免疫力。你先有头前这个癌症，互你免疫力落降。对，因为癌症这款物件，你知影癌症是对一个细胞开始，一点仔细胞、几个细胞开始无正常。所以咱真侪人可能。有时只有一寡细胞无啥正常，一寡细胞无啥。啊，你若健康的人，过几天他就把它弄掉了。咱有这个能力，但是你若免疫力下降的人，你这个能力就无去啊。有这个可能，所以你若传染到新冠疫情，不止癌症哦，你嘛有时心脏病，啊嘛有可能糖尿病。吼，嘛是，伊就甲你伊就改变你一寡，本来你就有一点仔问题，毋是你拢无问题啦。啊，你这佫甲你改变一下，啊，你就变就无啥就袂使啊。所以咱袂当直接来归因讲，啊，就是因为你有这个新冠肺炎，所以来致使你癌症，袂使安尼讲。袂使安尼讲，迄可能是改变你的免疫力。这嘛袂当讲对啦，拄啊何老师讲嘛，改变你的免疫力。你得了迄个新冠肺炎的了的人，免疫力会降低嘛？这就是是安怎讲？足侪迄个，你看足侪批蛇，基本上走出来。是安怎批蛇走出来？就是你感染这个新冠肺炎了吼，你免疫力降低，免疫力降低，批蛇伫你抵抗力弱的时阵，伊就走出来，同款意思啊。啊，你癌症嘛是安尼，你若免疫力降低，免疫力甲癌症做有关系呢。所以毋是直接的性的，直接性。你对啊，你免疫力降低了，癌症就会当走出来。这个咱的免疫力，那像一个警察共款咧抓贼仔的。啊，你若贼仔无甲你头家无甲你啊，伊就变强盗，变做大贼啊，啊就变做癌症会走出来。有可能就是安尼，当然这是大家推测啦，嘛无爱讲做讲。这吼，这个物件第一就是讲要有证据，有人去做研究实证，才会使讲哦，这两个有相关性，然后再提。啊，但是另外一个嘛有人咧推测是讲，因为你在 COVID-19 的期间，你都较无出来做 prevention 迄个筛检，癌症的筛检。做的人较少啊！你即马这嘛是，这 COVID-19 一结束，大家就开始像阮医院的健康检查嘛，是 COVID-19 了后，迄个人数都增加出来。为什么？因为在疫情期间，伊拢唔敢来病院做这个癌症的筛检啦，吼，视癌筛检都做的人数较少嘛。啊，等到疫情一结束，啊，做的人就多，做的人较多，发现的比例就会提悬嘛。啊，提悬了后，伊就讲，啊，这是咪甲新冠疫情了后有关系？所以我认为这袂使甲。吼，就安尼去做一个连接，可能足侪原因的，包含曹何教授大家讲的，拢有迄个可能性。但是最后是毋是安尼？可能要有学者去做一寡研究，去证明因有这个相关性无？啊，有 evidence base 的时阵，再使安尼来讲啦。嘿，这新冠肺炎了，其实产生了足侪。对，问题是安尼。是问题是安尼哦。因为咱之前伫讲有一寡病毒啊，甲这癌症有关系，同有名就是，比如讲咱肝癌。还是讲咱子宫颈炎，因讲啊，因为 HPV 病毒，还是因为咱这肝炎病毒感染了后，伊会变癌。可是拢爱足久的时间，你去看，迄感染了后，因为病毒造成，伊足久，伊毋是讲咱新冠个即嘛3年外尔，你要讲啊是真正是直接，这么紧伊就着癌，安尼感觉我感觉较无啥可能啦。所以总共也是免疫。啊，你可能本来就有一寡开始的异变啦，啊，即马拄好就是该加速嘛，吼。啊，佮另外一个真正就是人医讲的，就是你知影咧新冠期间啊，不管是第一拄好讲检查的人变少，第二个甚至是有一寡国家因连迄做迄预防针拢
有问题，因为迄当阵做侪拢居家啊、学校嘛关起来啊，创啥，所以有当时咱预防车咧住的时间嘛拢影响着。啊，第三就是讲你拄啊，咱即马咧台湾进行的讲，咱会看到一寡癌症啊，伊看到检查出来的期会较后期，因为。本来你应该这3年期间，你拢有当时，你拢去检查，你应该早期发现。啊，可能这3档尾厝内底，我唔敢出来去，我无想要去病院，也是种种的原因。所以有当时有个人看到是讲，嘿，你应该这几年会看到讲，你看到包括迄大肠癌，还是其他的癌，伊可能发觉检查出来期会较后期。哦，这拢是种综合因素，但是他都来讲药啊大欠期来未付期，咱来看吼，咱台湾的药品吼使用的供应情形吼，即嘛乙酰氨酚啦，咱乙酰氨酚是啥物件？就止痛药啊啦吼，咧使用人数上多，台湾人有够爱食止痛药啊，898万人啊，排名第1啊，高龄人口增加，咱一般的人吼，坐了真久啊。姿势错误啊，运动量不足，所以哦，哎呀，辛苦白领的人就说变济啦。结果也无够。另外哦，还有这个食盐水啦，还是吊大人的葡萄糖啦，啊，真济的代志。到底即马吼，这个健保署的统计，112年啊，健保给付啊，的药费啊，就有2430亿。31亿，那么上济吼，食药啊吼，就是咱头讲的乙酰氨酚呐，这个止痛药啊，头讲898万人啊，但是有可能哦，去广告吼，大家来食这个止痛药啊，讲哦，我这食了袂伤肝、袂碍胃，搁安怎就食了上好，但是到底是毋是如何，咱到底来看。因为筋骨痛、止痛药已经食3-4档啊，民众拢来药房定期摕药啊，拢已经摕惯势啊。因为像有时候找不到医生的时候，只好自救啊，不然怎么办？医生说痛再吃，不痛不要吃。真侪人若是头痛、肩膀痛、发烧，想要赶紧止痛，拢会食一粒含有乙酰氨酚的止痛药啊。第一线药师观察发现，因为对药成分的无了解，抑个疫情了，真侪民众拢会直接出来传一寡药囥，所以止痛药的需求怎么愈来愈大。现在目前来讲，所有的广告大部分都会带上一句乙酰氨酚，所以大家对乙酰氨酚的需求是非常的大，觉得说好像是身体有一点状况，大家就会跟这个乙酰氨酚做一个联想。根据健保署的统计，112年健保给付药的费用有2431亿。个人使用人数第1名的药是乙酰氨酚的止痛药，人数有898万人。研判是这几年感染性疾病增加的影响。也若其他是止嗽药也个来个呼吸道分泌物透好波的相关药像 COVID-19 或是流感等等，而且很多的一个疾病呢，都会伴随着一些疼痛，所以医生的话，一般大概就会处方这种解热镇痛剂来缓解病人的一些发烧、头痛或者是疼痛等等的一个症状。药师讲，虽然乙酰氨酚较袂伤胃肠，不过若是长期食或者是食伤多，有可能对肝会有影响。尤其民众若是家己买药搁加医生开的药可能会造成无共品牌，不过同款止痛药成分的药会食定打去，所以医院需要经过专业人员评估，结果再食药记者综合报道。大家哦看到这止痛药哇，你知影讲这叫什么？我毋是咧广告吼，你普拿疼啦吼，无就叫这乙酰氨酚，即摆大家也叫甲真熬。但是这到底这个安怎止痛这个机制，有的人是讲吼，你有咧痛啦，但是吼我神经感受袂到啦，这个神经阻断去啦。有的是讲吼，我袂经过这肝啦，袂发炎啦，这到底是安怎？这通通老师互咱一个概念好无？我毋是药物专家，但是我吼知影讲，咱乙酰氨酚是所有的止痛药来的吼，唯一一个吼，它只有止痛。没有抗发炎，其他的都有抗发炎，像布洛芬啦、什么 COX-2 inhibitor 那些 diclofenac 那个都是有抗发炎，所以抗发炎实在是较好啦。对啊，唔是讲一种药两种效果啊。对，迄是较好，但是抗发炎的药一个麻烦就是对你的胃较伤。
较上烈的外围啦。对，啊，有人食到吼会胃全出血，伊就对啊，又甲伊破坏啊，又有这个问题啦。所以看人啦，啊，就若是像囡仔吼，干那要发烧，就是食乙酰氨酚啦。这是咱大家拢安尼讲，你最好就不要用别的。老师，林教授，你是开囡仔拢开乙酰氨酚吗？无一点啦，我两种上会开的，一个是当然是迄个乙酰氨酚，就是咱咧讲普拿疼。你讲乙酰氨酚哦，足侪人听无啦。啊，你讲普拿疼，大家拢知啊。啊，一个就是伊普芬啦，伊普芬就是解热镇痛剂，迄类的一种，足侪种，包括阿司匹林，好，包括什么 Warren 啊，什么。diclofenac 啊，那迄拢是啦，迄类的，咱哦一个名叫 NSAID 啦，有的人会知影讲这 NSAID 非类固醇性的解热镇痛剂，这类药足侪种的，啊，普拿疼是含这个非类固醇性的解热镇痛剂无共款的一种，啊，普拿疼有啥物特别？伊吼袂伤胃啦，哦，对腰子较袂碍着腰子啦，吼，啊，但是对肝嘛是有害哦，但是嘛。除非你量足大，你才会引起肝的问题啦吼。啊，因为伊真普遍嘛，啊俗，讲实在嘛俗啦。当然，迄个原厂的哦，讲一粒卖到15块，迄是足贵的。但是哦，健保互阮一个普拿疼的药啊，几角银尔。啊？健保加几角银尔，你唔知啊？我之前甲医院做伙团购，我500粒啊，无够500块。对啦，这几角银，但是原厂的一粒要卖15块。所以这下手爱甲我画哦。原厂的一粒卖15块啊，你想看嘛？这几啊十倍啊！啊，所以这普拿疼是用较济，就是讲无什么副作用较少啦，嘛，袂咧讲无副作用。但是伊是咧起价起啥物？啊，伊起价起讲伊是要卖较贵的，表示讲。但有人讲哦，是因为水电咧起价，所以也咧讲喊。伊是讲蚵仔面线咧，当起价是安怎？以前我袂当起价。我咧讲啥物物拢起价，我感觉起价唔是无道理呢。我台积电嘛咧起价啊，你想看嘛？台积电我蛮熟啊。歹势，我感觉其实呢，准讲话你看咱这2档咱全球的这个物价，几乎拢是咧起价。啊，你讲啊，你这药啊是咧起啥？药啊内底足侪物啊会用起价。我咧讲，我这个包装啊，我这纸这纸浆有起价无？啊，我要说运费有起价无？有哦。啊，药啊这一粒内底哦，我咧讲，你毋是想讲啊，我加原料药的成分来咧，我内底啊赋形剂，我讲坦白咧，迄赋形剂连米粉都起价，你啥那药啊免起价？规个做起来，人胶囊内面后米粉其他的赋形剂啊，吼，赋形剂嘛起价啊，所以我是讲你这原料药啊嘛是咧起价啊，所以其实真侪物拢咧起，甲咱台湾足够，咱健保药啊可能调价落价才是够的，因为啥物物拢咧起。所以伊即马来讲，我算算，我感觉我要起价啊。所以你讲啊，是咱要起价啊，因为我广告做真大啊，是安那？我感觉咱平心而论啊，其实真侪伊的原物料的成本是咧起的哦。在座拢认为起价是有道理的咯。是要起偌济啦？拢咧起，是安那台湾无起？来，互经营者来讲。无，应该是安尼讲吼，这个乙酰氨酚这普拿疼吼，应该是讲在咱药品的这个分类内面吼，你嘛知影药品的分类几多种，有的是管制药嘛，有的是处方药，像这种吼，这普拿疼这就是会使吼，在咱的一般药局拢买得到。OTC 这种 OTC 的药就表示讲伊，达到这个林秘书讲的，就是讲伊的迄个副作用吼。相对较少啊，温和吼，所以也在一般的这个开放式的药局去贩售，是这个意思安尼尔嘛吼。但是就是讲，这个药啊起价这个代志是在这个 COVID-19 了后，伊包含俄乌战争。全球的一个共同的通膨的一个现象啦，唔是干咱台湾发生啦吼，所以这个药啊的起价，这是真算讲这是一个全世界趋势，就是安尼在发生嘛吼，所以这就是讲另外一个方面来讲，咱嘛爱开始去思考，就是讲咱民众的用药的习惯啦吼，就是讲你不舒服了吼，你若去药局，你爱去甲药师做咨询吼，啊是去基层的诊所先去看，就是讲我感觉咱的行为嘛爱改变啦吼，啊若会使讲。在基层的诊所药局会使处理的病，啊，你就
卖来大病的病院，吼，因为大医院最主要是处理。我爱看林秘书，我才安心呢。啊，对，林秘书这个基层的，嘿，无问题，伊拢是防守第一线的，无唔对。所以吼，一般咱的我意思是讲，一般的民众也是有这种心态，我有啊无，我就来找一个来挨杀自己。即马民众咱即马的行为就是讲，伊即马唔是安尼，伊唔是去看，伊就是讲伊反正就是大病小病，就是讲啊，先来台大啦、荣总啦、新高去看呢。我是讲这种行为，其实即马应该大家去思考，就是讲你若有不舒服，你就先去基层，像林秘书在基层诊所去看，看完伊会使处理就处理。伊若真正讲较严重，伊就讲啊，你来转去大间的病院去看，有一个按照这个机制啦，唔通讲像咱进前咧疫情，大家大病小病拢往大医院，啊，所以讲你看为什么这2天报纸咧写讲？台大的这2天急诊等的人，佫开始咧增加。当然是一方面是因为降载嘛，对啦。啊，但是一方面就是咱民众的迄个观念嘛无改变的时阵，伊就是有这个现象嘛。我意思讲，即个去台大的患者，敢有影每一个人拢一定爱去台大才有法度解决问题。若唔是的时阵，你敢袂使讲先伫基层的诊所、基层病院先看，啊无。不一定，恁病院嘛差不多啊。是啊，就是所以啊，就是因为吼，这大间病院超去市场啦。是，所以这大间病院即马都被挤得这么厉害的状况，啊，佫一个不幸的讲挤得这么厉害吼，啊，你阮的迄个申报的迄个点数真悬了，啊，结果反而收的钱变少去啊，伊都被稀释啦，因为伊迄总额固定的嘛，吼，所以我意思讲，这就是咱民众爱大家行为嘛爱小改变一下。我先和林秘书讲，再和苏经理来做总结来。我来讲吼，伊是一个经营者，副院长是管理者，你会当讲叫病人先去基层，卖先去病院，这是无简单的代志咧。因为经营者来讲，伊希望病愈一人愈好啊，伊唔是干收医药费，佮有挂号费的收入啊。无伊若干靠医药费，伊嘛是。无讲趁偌济呢？无头拄啊，副长讲啊，做医生点数甲拍折。因病院医生当然希望讲病人愈少愈好，因为因领薪水。但是经营者来讲，伊希望病人愈济愈好，因为安怎佫讲，伊嘛小可会当趁一寡，总比病人足少的较好啊。啊，但是咱即马哦，逐项物件拢咧起价，敢若医药费无咧起价，搁咧拍折。这就是安怎即马医药界安尼真怨叹，就是安尼啊。逐项物件拢咧起价，敢若我医药费无起价，佮甲我拍折。啊！你是看，一寡钱拢一直报去，哦，几十年来钱愈来愈报去，通货膨胀啊，钱一直报去，啊，你佫甲我拍折，所以大家拢活袂落去，赶快啦！你具体讲，你叫我拍什么折？哎，拍折就是讲，根本讲我干有遮侪钱啊，你做我干有好，咱来讲啦。拄何老师讲啊，你安遮无用，你会当休2工啊，加休几工啊？你哪有可能来？健保署嘛，一直咧讲，你家己是安怎无开业？你拜六即摆伊在统计讲，拜六你是安怎干差不多，拜六即摆统计差80%的迄个诊所有开业，啊礼拜差20%。伊讲啊，你是安怎礼拜无要开？伊希望哦，你诊所24小时拢开上好，反正我加遮侪钱要互你尔，你看较济，我嘛是遮侪钱互你尔。伊安尼满意度会愈悬啊，政府的满意度会愈悬啊。所以对政府来讲，伊希望你随时拢一直看，你看较济，我嘛是遮侪钱互你；你看较济，我嘛是遮侪钱互你。所以伊希望你逐时间拢咧看上好，希望你病院24小时拢甲开，门诊来24小时甲开，伊对健保署来讲，伊是安尼上好。所以你要停喺遮吼，观众朋友一个概念，恁看100个，甲看200个，同款钱啊，政府互你的钱同款啊。我来讲，伊一年，假使讲安尼啦。伊一年的预算8000亿，即摆才8000亿，吼！啊，你做甲1万亿，做甲2万亿，我嘛是8000亿互你啦。安尼，伊知我意思。所以才会变做副长讲。我即摆讲哦，这基层诊所即摆咧，像讲林秘书一个月吼报100万啦，报100万点，甲即个健保局申请。但是你若看做了，伊讲100万点吼，我互你敢若会使拍80万互你。啊，以前可能有90万。啊，但90万跟80万，就搁差10万块啊，对不对？但是你看这几年咱的基层诊所，你看水电瓦斯拢咧起价嘛，这足明显。护士的薪水咧起价，安尼有无？吼，过来最近吼要搁通过一个法令讲吼，因咧诊所你要有无障碍空间。我问你，无障碍空间我嘛知影爱有啊，这爱投资无？这嘛是爱投资啊。吼，伊讲即摆有云端药力，诊所爱买电脑的设备，会使甲这个健保署去连线。这爱钱无？这嘛是爱费用。所以就是讲开诊所的人，伊嘛是真艰苦，就是讲以前100万点，
上无佫摕90万呢。啊，即摆疫情了后，90万摕袂到，佫剩80万，啊，成本佫起价，佫咧增加，所以这就是互真侪诊所也好，病院这几年的困境就是安尼发生的嘛。所以我毋知讲呼吁讲咱迄个医疗的总额爱提悬，安尼毋知法度，上无你嘛爱维持讲诊所100万点，上无嘛摕互伊95万，吼，啊，照法度维持。啊，咱大病院咧。大病院嘛是差不多是安尼啊，阮嘛是安尼啊，对吧？报100万出去，可能嘛是摕。所以恁拍的节数，甲因拍的节数有共款嘛？无啥共款啊，但是拢拍足侪节的啦。因拍比阮较严重。病院佫拍比诊所佫较侪，对，佫较侪。诊所可能若90的时阵，病院敢若八折而已啦。哇，拍到骨折嘞！是啊是啊。哎，苏经济。所以这个问题要解决的，要有2个方法。第一个方法就是讲，那是安那台湾人一年看这么侪病。咱感觉东亚病夫吗？咱这里甲看病吗？所以第一个就是讲，进前咱定定讲啊，病人吼，也是民众，你也无看病，正讲免去病院来讲，少的啥无看病去病院创啥？啊有啊，有的人就是讲无安心，像你讲的，无去医生看，确定讲我无代志，我就感觉袂安心啦。所以咱看病拢看医生。嘿，咱是咧看医生，毋是咧看病哦，因为爱去看者，啊无代志吼好，啊无代志，啊可是无代志，医生无开药啊，互你伊会讲。这医生不要看病，我来，无是该开讲吗？啊来遮，啊无我药啊敢着？无摕一个物件。嘿，咁摕一个，我讲一个就是这个部分，咱民众嘛爱家己想讲，是毋是？咱有当时啊一寡问题像感冒，毋是就讲真严重，发烧无错个足悬，无啥物囡仔活跳跳创啥？咱是毋是先搁看1、2工？无一定咱小家己休困一下，啉一寡水，也是啥咱较好。所以第一个是民众，第二我来讲，有当时医生嘛是一个迄落，你敢嘛是自相残杀啦，吼，就是讲，总讲咱若大家拢笑翻讲，咱大家拢看，甲民众讲吼，你这其实。后摆免过来啊，吼，啊无一定伊就无过来。无我看，我医生拢后一届甲你挂号了，挂每一届人拢一直挂，后一届，要挂当时啦，拢袂好，是毋是？啊是讲是要互基站，所以有当时医生讲，这个病人，咱是毋是用较久再来看一届病，还是讲你其实你就免看第2届，咱爱家己想啦，吼。第三就是讲，拄我讲，其实咱政府今年应该是今年还是明年，是毋是要开始讲？咱这大病院啊，这门诊啊，因为伊讲你这大病院，你就是看大病，对不对？你看重症，对不对？你是爱互伊住院嘛，爱开刀嘛，毋是拢一间间门诊，咱排队100外人、200外人，所以佫要开始讲，你爱甲你的门诊的这人数降低。降低。所以你一年爱降2%嘛，对不对？对，进前是啊。嘿，进前啊，因为疫情期间 COVID-19 的时间期间。我叫因降2%啊，但是民众就一直去。伊就讲降2%，你这人你爱拣哦，拣你即摆人，倒一寡是适合去基站的，你爱家转出去。我来弄问啊！你看，无我看老平，啊你无你去找林秘书。所以我讲，你即摆有当时，你就是爱家讲，你后摆就讲你稳定啊。比如讲，我下句，我本来咧台大看，我伫营长看，啊可以讲啊，你这病情足稳定啊。其实你一般诊所去甲你保养就好啊，嘛是会使。所以你慢慢去拣我这个病人是适合的，就慢慢来甲伊转出去。啊，基站嘛是，总讲这个病人其实吼。即讲一届来就好啊，免过来第2届，啊，就叫免过来。你也无安那，你莫过来。我感觉大家爱2边爱努力啦吼，所以咱才会讲莫开战的代志。可是第2站代志爱注意的是讲，毋是2边努力就好，政府嘛爱努力。因为你人你老嘛，老人病济嘛，啊药啊即马佫厉害嘛，所以本来就是愈来愈济爱看病的人啊，所以本来钱就无用够。你免一直甲伊讲，我就甲这包钱我管恁，恁家想办法，袂使嘛。所以进前石崇亮家己讲，家己眷村妈妈嘛吼，就是捏来捏去就甲遐钱嘛，想讲啊，这个补习是毋是找来找去够钱？咱袂使啦，咱是讲有较侪钱，是安那，无你会有副作用。副作用就是讲，起码比如讲这个药啊，这吊大档的，这生理实验室是讲，咱全球总大家拢膨胀，大家药啊你起，啊台湾奇迹哦，甲你落价哦。啊，什么情你安那办到？好啊，不要紧啊，我就要这调查啊，恁研究较低啊，咱今年过来调整了后是副作用，就是讲，以这个生理实验水来讲，好啊，这个出问题这间啊，咱差不多台湾差不多80%，迄是伊做的哦。伊讲啊，80%拢伊做，所以伊出问题了后，影响就真大。啊，伊讲哪会遮济拢互伊做？我讲一个情形就是讲吼，咱种你迄药啊，迄利润足低啊！有一款药厂就讲，我卖做啊，因为无好赚，无好赚。啊，收，啊，就加剩一间，有一个赚，因为有经济规模嘛。我做较济，变渐形成自然的寡占。
你讲大家拢无，大家拢无谈。以前唔知呢吼。嘿，你愈来愈加愈来歹谈，啊，即摆无经济规模就收啊，卖做，所以所有这些货愈来愈多是这间，所以这间出问题呢，啊就出问题啊。啊，伊是安出问题？伊进前差不多自年就开始啊，就讲伊迄什么生理实验材水内底有污点嘛。这有迄洗油剂啊用，你内底有污点就惊呢，是毋是？啊，所以再去来查嘛，查才发现讲内底有一寡资料嘛毋对嘛，PIS 迄标准嘛无啊，什么佫有什么数据敢毋对啥？讲，你会想讲我台湾8成是做的，啊，结果伊安尼，你会惊无？惊咯！我顶个月才去调大档啊！是啊，所以我讲，咱这么欠，咱遮尔无够钱啊，遮欠一寡，遐欠一寡啊，药啊，甲落去，甲佫欠一寡，有当时副作用就是这个情形。你即马有当，你看这是一个讲伊变寡占，伊出问题，大家出问题，咱就无欠着，因为咱即马讲为国外紧急采购。差不多2倍介绍，咱敢有欠着？无啊，无欠着钱，实在是无欠着。但是民众咧付钱，还是像因健保署政府付钱啊，政府钱是咱的，是政府可以谈嘛？系啊，那可以。系啊，所以就讲实际上嘛，欠着就顿倒顿实际上嘛无欠着，所以这个情形爱去改啊。所以即边这吊大档吼，这是早晚一定会出状况的代志。啥讲？早晚出状况。无这真清楚嘛，因为咱的制度，咱这个制度造成这个状况的发生，吼，这就足清楚。啥讲？你去想看卖吼，一个介绍，迄个药外介绍，一定甲你 cost down，啊，每年药价调查啊，甲你降到尾啊，一定是咧拼啥？拼量嘛。就是你做的数量足大的，你才有法度有一个经济规模，你才有一个经济规模。所以吊大档到尾啊，剩这间有法度做，一定是这个现象，这个制度造成这种现象嘛。所以这边跳出这个问题，互咱大家有一个思考，就是讲，咱台湾在做这个药啊的过程当中，咱不断在思考降低成本、降低本各面。这个降低成本的过程中间，到底是向获利？吼，我看起来就是讲，除了咱会使受害啦，对嘛，所以讲这就是咱这个思维爱有一点仔改变啦，吼，就是讲，若搁安尼搁做落去的时阵，厂商会使减碳，但是你无可能叫伊做公益，贴钱落去做生意嘛，这是足清楚的道理嘛。啊，咱的制度即马拢在逼个厂商讲无利可图的同时，你搁逼伊讲为法度做公益，这无可能的代志，伊一就卖做。啊，是讲利润较少的，我卖做，我去做高利润的，就跟咱在产线，咱去做保健食品的使无？我何必去做你这学名药，对不对？所以这是经济对嘛？啊，这个经济上的一个制度，经济学理论都已经会使甲咱讲，这个故事一定会安尼发生，所以这就提醒咱吼，就是讲在咱这个整个制度上一定要注意。就刚刚最近我嘛甲大家报告，咱即马咱唔通袂记哦，咱的原料药，咱台湾就是你要做这个最后的药的过程当中，你要有原料嘛，原料来啊，我给你生产最后是做成成品的药嘛，但是一定要有一个原料嘛，这个原料咱台湾差不多十几%是咱有法度家己做这个原料的这个药啊，剩的80%拢在倒？在大陆跟印度呢。所以即摆吼，这嘛是一个国安的问题。我问你，若有一天台湾甲你切断讲，我原料要我甲你供应的时阵，是嘛？啊，所以讲啊，这边安怎解决？同款，你除非是讲你爱投资咱本国的厂商有咯，会使做这原料药。原料药唔是讲高科技，唔是啦。但是伊要有成本的道理嘛，因为你若是无成本，台湾在做这个学名药的厂商，伊感觉讲啊，我原料要甲大陆买，甲印度买较俗，为什么又较俗？对我头下讲的，伊讲俗就好嘛。cost down 的结果，因为你最终你刚刚要求啊，你就是咧寻求那个整个制造过程中的最低成本。啊，这对我头下讲的，咱不断在寻求 cost down 降低成本的过程中间，其实咱民众的健康是不是安尼会受到影响？国家嘛无安全的哦。大家，所以民众咱无想到，真侪民众无想到这点哦，物件拢俗就好，你拢唔知讲在。这个思维下，不一定你讲是真侪民众无想到这点，应该是政府无想到这点。不是政府咱唔知影，政府知影伊都，都是预算就较侪钱尔，伊都钱。啊，立法委员拢唔知影。但嘛知影，大概惊选举啊，选举会输呢。政府唔是无要求你品质爱管哦。伊要求你品质药厂爱有啥物条，伊要求你品质爱管，买爱好，是钱个买嘛爱食醋，钱可以你甲伊讲，要求你品质管，钱可以你甲伊讲，啊，厂商到尾厂商就必知安怎偷工减料，共款这意思啊，你要求我遮济，
但我无法度做会到啊！你搁讲迄一罐即摆吊大单，一罐偌济？20块、20几块尔。2000 CC 的才55块，迄比矿泉水多少？1000 CC， 我规矩一个啉，迄得杀菌的，迄袂使讲迄啊个吊迄个玻璃罐仔内面，安尼20几块。哇！餐厅摕买来用上安全。咱买一个矿泉水嘛要20几块，你看安尼讲20几块，啊所以无怪啊，伊只会为着安尼欠伊，还佫加了3亿。啊，实在吼，上后尾这国家安全吼，这我老何老师来做这段，这他说洪副座讲的呢，哇，这咱真侪原料药啊，拢伫印度甲中国呢。对两方面来看啦，吼，那是供应链的问题啦。其实疫情发生的时阵，2020年的时阵，全世界发现讲啊，完了。中国的问题，咱拢无物件，所以大家都这是一个供应链的问题。啊，第二个就是讲，中国是唯一一个全世界唯一的国家，飞弹对着咱，飞机点啊飞，就点啊，甲咱封锁。